知道吧？看到没有，这一颗下面好多崽崽，这边也是。对，切了以后小崽崽有空间长。对啊，我们都是直接用只用泥炭土。切了晒老庄的那种一般是带庄子的，然后比较水的，我们这种的话它群生的一般庄子都比较那个啥。泥炭土，泥炭土就是泥炭土啊，一种矿物质土，跟我们北方那个黑土差不多，就是是日积月累下来的。三色堇的话，薄叶的没必要啊，我这个是厚叶的，它消耗的比较慢。三色堇是薄叶系的嘛，就没关系。你也可以给它剪，把叶子给它剪掉一部分，也可以这样弄。但是不弄也没关系的，看到没有，这下面全部都是崽崽。直接收泥炭土就买得到，在平台上面去收。看到没有，这种的话就养的时间要久一些，它这个杆子就不是很嫩。前面那种大杯的话是直接从外面拿回来的，它那种杆子就比较嫩，就是它爆窄了，我把它挑回来的。但这种的话，我们就自己把它控着养，时间它久了以后，它爆窄出来的。就看稀奇，因为你们基本上正常，你们养多肉是不会遇到这些问题的，你们只是需要修根、晾根、浇水这些问题就 OK 了。啊，像现在就不用管它了，它这个切掉的这个叶片几天它会消耗掉，消耗掉了以后这些小崽然后就有空间长了，差不多个把月时间嘛，这些小崽就可以长得挺大的，反正就是比现在型要好看很多。